以前都是大家保护我、呵护我，我就只会撒娇。那他们啊，一定都很爱你。我知道，好想他们呀，好想见到他们。可是我害怕，我怕我再次毒发，再次伤人。我知道，我懂。而且，这上面悬崖峭壁，又陡峭又危险，很不容易攀爬，一不小心就会摔得粉身碎骨。日轩，我不想你死。放心吧，我是不会死的。其实这里也挺好的呀，与其冒死攀爬，我倒是宁愿一直待在这谷底。这里只有我们两个，没有任何人打扰，还有你的灵药，我也不会再次毒发，也不会再伤害无辜的人。月莹，日轩，我不想你死，我不想你离开。不要！这啥呀？往哪儿跑？绝痴绝思，断绝尘念。你将终身被困于此，死无葬身之地。不是，不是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，我要找我爹，我要找我爹。你们都不要管，你们救救他，你们救救他，你们救救他！啊！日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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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关系的。噩梦只是个梦，醒过来就过去了。你有我在，你再也不是一个人了，啊！我以为我会在这里孤独终老，癫狂致死。不会的，你是我见过最坚强的人。可是你明明见过我疯狂的样子，还能有我疯吗？我都跳崖了。我知道，我不该庆幸你跳崖，但是我真的庆幸这一切，庆幸我能遇见你。那时我以为，死就是我唯一的出路。可是当我被你救起，让我重新有了生命之后，我眼中的所有东西都不一样了。山是美的，水是甜的，还有你。我想，这应该就是冥冥之中注定的吧。我倒是希望能让你见到我最好的样子。对于我来说，现在的你就是最好的样子。没关系，以后就让我来守护你噩梦的侵扰。你怎么守护我？我七哥跟我说，噩梦都是假的，以后让我来守护你的梦。
不是我救了你，而是你救了我。那我们就算扯平了吧。月影，我答应你，我们一辈子待在这里，哪儿也不去。真的？真的。有你就够了。日之喧暖，一片枫叶看成离落，春去秋月之影兮，望穿归途，只愿红颜将心谱成丝路。残酷，我们都是被命运抛弃的人，在这里，我们只有彼此，没有别人。只有我们俩，只有我们俩。残酷，几番梦回你的路，等来等去，等征服，躲在勤劳熬心的苦。月影，别怕。你别管我，你快出去！我不想让你看到我这副模样。你别管我了，我求求你了。好。月影，月影，你醒醒，月影，月影。你别碰我！你别碰我！你离我远一点！没事了，月影，月影，没事了。我该怎么救他？其实你心里很清楚，他需要的是什么。
你终于决定了，只有出去，才能救他。只有你自己最清楚，什么时候，你才真正做好了准备。为了他，我不会再犹豫。这一次，我是真的要走了，师父。去吧，师父信任你。我会再回来看你的。我们走吧。丽轩，你带我去找苏女师傅，她会救我的。好。